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科幻 movie。 今天和大家分享漫威单人电影《黑豹》。话说王坎达国王黑豹可是漫威世界里的第一土豪，因为王坎达有一个特别昂贵的材料——震惊。电影剧情也是从震惊说起。在很久以前，有一颗震惊陨石掉落在非洲小国瓦坎达附近，这种陨中最惊艳的材料之一给瓦坎达带来了远超其他地区的科技。瓦坎达国王就是黑豹，他通过食用一种新型草获得超凡的力量。在步入现代后，瓦坎达人看到世界混乱不堪，便用高科技把瓦坎达隐藏起来避世。接下来主角特查拉登场。特查拉本是瓦坎达的王子，但是不久前父亲意外离世，他便准备继承黑豹的宝座。按照传统，王子继位时下属部落有权发起挑战，获胜一方则成为下一任黑豹。特查拉继位时，凶猛的猿人部落首领不服，发起了挑战。特查拉战胜了他，并且放了他生路，赢得了所有人的尊重。成功继位后，特查拉喝下新型草，恢复了黑豹的神力。一天，特查拉得知瓦坎达的宿敌克劳正在外面招摇，便赶去抓捕他。好一顿飙车后，特查拉追上了克劳。克劳又能释放冲击波的机械手攻击特查拉，但克查拉的震惊战衣可以吸收能量，克劳被特查拉制服。特查拉想把克劳带回瓦坎达，但按照当地法律，警方却把两人扣留住了。这期间，克劳的手下金钱豹突然袭击警局，把克劳揪了出去。特查拉追上去，结果被金钱豹打倒在地。特查拉发现金钱豹竟然有一枚和自己一模一样的戒指，原来金钱豹是特查拉的堂弟。特查拉父亲之前让特查拉的叔叔潜伏在美国，叔叔看到现代黑人承受的不公待遇，想要改变，于是他偷走了一些震惊，想给全世界的黑人打造先进武器。父亲得知后赶紧抓捕他，和叔叔竟拿枪指着他。父亲情急之下杀死了叔叔，也把他年幼的儿子金钱抛弃在了美国。话说金钱抱救了克劳之后，却亲手杀死了他，好让这成为他重返瓦坎达的通行证。金钱豹刚回来就当众指责特查拉的父亲是杀人凶手，而他想凭借王室血统向特查拉发起挑战。特查拉因为愧疚接受了，也为了挑战公平再次消除了黑豹神力。可挑战时，金钱豹因为仇恨异常凶猛，最后把黑豹扔下了悬崖。作为胜利者，喝下新型草获得了黑豹能量。金钱豹还担心其他人获得黑豹力量，便烧毁了所有新型草。特查拉的爱人在烧毁前偷偷地拿走了一颗。所有家人们带着新型草找到了之前和特查拉决斗的猿人部落，想让他吃下新型草为特查拉报仇，但是部落首领却告诉他们自己的人找到了特查拉，他正在昏迷中。家人们急忙喂下新型草唤醒特查拉，特查拉康复之后重回部落，而军队已经效力于金钱豹，对特查拉发起了攻击。不过特查拉的一支女战士亲卫队依旧效命于他，两方展开了激烈战斗，猿人部落也随后杀来和女战士们一起战斗，最终战胜了军队。而特查拉和金钱豹这边打得难解难分，最后记录能是震惊失效的隧道里，特查拉趁金钱豹失去保护的一瞬间把匕首刺向金钱豹，金钱豹与愿赌服输，最后放弃战斗，但他也拒绝了先进的科技治疗，最后面向家乡的暮色迎接了死亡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